河会场内传中共党魁习近平拍案放话：“我要打仗。”他相信一场战争能保住权力，翻转困局。然而，军委副主席张又侠却动用特战旅包围了北京，接管了北戴河，释放出兵谏的信号。南海更是闹出驱逐舰秒撞自家海警船的离谱乌龙。军方表态：“我们不想打。”如今，张又侠甚至破天荒缺席军方重要的外事活动，他的空椅子背后藏着一场未完的政治对决，而这场对决或许正在改写中南海的权力剧本。你好，这里是大时局要闻透视，我是月音。中共军报8月13号报道了中共军方最新的外事活动。中共中央军委委员、联合参谋部参谋长刘振立在北京与来访的澳大利亚国防司令约翰斯顿举行了会谈，双方就两军关系、地区安全和共同关切的议题交换了意见，并同意加强防务对话。值得注意的是，此次中方的接待规格明显地低于过往的惯例，尤其是中共军委副主席张又侠没有按照惯例出面会见，引发外界的猜测。在澳大利亚，国防军司令是澳洲最高的军事首脑。从1982年开始，中澳双方开始互派武官。进入90年代，中澳两军交往逐渐增多，并定期举行中澳防务战略磋商。根据历来中澳军方防务交流模式，每当澳大利亚国防军司令访华，通常都会由军委副主席层级出面与其会晤。例如2018年，时任中共军委副主席许其亮会见了访华的澳国防军司令坎贝尔。2016年，时任中共军委副主席的范长龙会见了宾斯金，而时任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的习近平也在2010年会见了澳国防军司令休斯顿。那么这次约翰斯顿来华出面会谈的是中共军委参谋长刘振立，张又侠不见人影，代表性和政治分量均有所下降。这一破例安排无疑反映了北京当下对外战略和内部权力状态的复杂交叠。一方面，北京可能有意通过礼遇降级，表达对澳洲军事态度转趋强硬而不满。今年2月，中共军方在澳大利亚和纽西兰之间的塔斯曼海举行了无预警的实弹演习，导致部分民航的飞机被迫绕飞，或是变更飞行的计划，引发澳新两国的不满。澳总理阿尔巴尼斯透露，他曾向习近平抱怨中方对实弹演习未做出提前的通报，却被习的一句“你们也搞过”敷衍了之。7月间，美澳联合举行史上最大级的军演，并有19国参与。8月初，澳新两国总理公开表示，正面对几十年来最危险的战略环境。这一连串的动作无疑触碰了中共的战略神经。张又侠这次缺席会晤，被视为中共的某种回应，一种显而易见的冷处理。但更值得关注的是，张又侠缺席或许更可能和当下中共高层内部的密切斗争有关。近期接连传出北戴河会议气氛紧张，甚至涉及人事与军权重大的调整。目前，中共内部习派与反习派之间的权力斗争日益激烈。可以说，这也是敏感的中共四中全会从8月推迟到10月召开的根本原因。有海外的消息称，在7月底的中共政治局会议上，习近平用近乎决绝的语气丢下了一句震撼全场的话：“我决定要打仗。”会议结束后，他的那份讲话稿被送到了每个中央委员和候补委员的手里，字句间透露着一种孤注一掷的心态。习近平清楚自己正被围困，经济下滑，国际孤立，内部反对声音四起，权力的根基开始松动。对他而言，唯一的突围口就是战争。习近平相信，只要打赢一场仗，什么问题都能解决，就能彻底的翻盘。但有中国军事专家分析，中国经济日趋低迷，严重下滑，但习近平却公开宣称要武统台湾，并下令军方开始准备，导致中共内部反对习近平军事政策的意见加剧。反习派认为，目前中国经济疲软，在这个时机入侵台湾是不可想象的。
中共如果犯台，美国将不会袖手旁观；如果事态演变为与美国的军事冲突时，北京将会遭到重创，中共也将会垮台。这也是反习派计划建构反习包围圈的原因之一。习宣称要打一仗，军方并没有随之昂首领命。要想理解习派和反习派明争暗斗的关键之一，就是军中人事安排问题。近年来，中共军中接连发生异常的状况。去年以来，中共军报已经悄悄减少，习近平3个字的出现频率，取而代之的是党的领导、集体决策。8·1建军节当天，久违的上将授衔仪式突然打破江湖以来的惯例，取消了。恐怕不仅是形式上的冷场，更像是一种沉默的宣告。习已经无力再任命军中的将领。从他上任以来，提拔的79名上将中，已有至少10人被查办或免职，另有12人虽没有正式宣布落马，但疑似遭到调查或失联，包括军委副主席何卫东、陆军政委秦树同、海军政委袁华志、东部战区司令林向阳等一批高级将领。保守估计，习近平任内亲自提拔的上将已有22人出事。中央军委本来是6个人，但现在只剩下了3人，区域空缺也成了权力真空的明证。北戴河会议开场不久，真正的对峙发生在闭门的核心场合。据传，在那间厚重窗帘掩盖的会议室里，习近平坐在张又侠和一批党内元老的对面。张没有多余的废话，只是直截了当地表达军方的态度。此时动武，后果难以收拾。习近平脸色大变，突然拍桌子喊道：“你们不让我打，就是要我死！东升西降，我打了一半，你们现在拦我！”不只是在北戴河会场，自媒体人江峰注意到，中共军报在北戴河会议期间刊出了一篇意味深长的文章《穿越时空的警钟》，回顾中共延安时期是如何对高级干部贪腐下手的，强调刑要上大夫。文章通过借古喻今的方式，向习发出了最强硬的信号。这背后显示的是张又侠等军方实力派打算与习对抗到底的政治决心。外界也很快捕捉到了军方的消极抵制。8月11号，在南中国海黄岩岛，本计划制造一起与外舰撞船的冲突事件，结果在最后的3秒钟被军方制止了。自家的驱逐舰撞上了自家的海警船，这种荒唐的超级乌龙事件，在军事指挥链中几乎不可想象。海外时评人士唐京元分析指出，官媒这几天对黄岩岛事件集体晋升，中共自家的船舰相撞事件应该和北戴河会议有关。他说，无论是北戴河还是中南海，对于真正掌权的中共军委副主席张又侠以及中共元老来说，他们不希望出现意外事件，而撞船乌龙让在北戴河开会的中共元老和张又侠等人避开了一次有可能打乱北戴河进程的大麻烦，既不至于造成国际纠纷，也有助于加快肃清习家军的流毒。这也恰恰证明了军方的真实态度，不想打，也不会为习的政治赌局买单。中共军方对最高层的不满已经到了公开不配合的程度。从2012年开始到现在，军中将领成片的倒下，最近几个月就清洗了1000多个校官以上的军官，整个军队都处在人人自危的状态。在这种情况下，他们根本不想打仗。张又侠作为军委副主席，他深知军队的士气低落、涣散无力、补给不足、国际压力骤增的现实。他不只是反对一场时机错误的战争，更是在用军方最后的筹码制衡习的冲动。近日传，张又侠调动82集团军下属响舰特战旅进驻北戴河以及北京地区，不仅构成了对北京的多层包围圈，也接管了北戴河的防务。以往北戴河的保安工作均由中央警卫局、公安部门分担，如今据说已经被响舰特种兵部队全面取代，这被解读为军方内部对高层不满的表态，甚至具有兵谏的意思。此举显示
张又侠作为军方的实力派，在中共内部斗争的漩涡中主导着枪杆子，发挥着左右局势的关键作用。北戴河会场内，习近平放狠话要打一仗，10月的中共4中全会恐怕也已被习构想成一场全面战争动员的大会，而张又侠和军方则在计算如何拖延、抵制，甚至改变这个进程。至此，张又侠的动向已经不仅仅是一名军委副主席的行政动作，而是成为观察中共政局和军队态度的重要风向标。他这次缺席会见澳大利亚国防军司令的军事外交活动，更可能是无法脱身更紧要的内部政治议程。作为掌管军队武装系统、深知军情动态的关键人物，张又侠正积极介入高层博弈，试图影响未来人事布局，也包括自保。他的政治能量远超一场外交会见的象征意义。这里是大时局要闻透视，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